就要甲别人讲清结婚啊！这就代表我甲你所有一切，拢会伫今日结束。既然我已经下定决心啊，就要学做一个好爸爸、好王婿，以前的一切就要回归去。 文章哪还袂回来啦？哎，佳瑶，无你去看卖啦。免啦，李文章应该无想要结婚了。妈，佳瑜，是嘞，害恁家走一撮。佳纯，等一下啊！啊，文章嘛想要回来啊。妈，故意无可能回来啊。 伊若真正要娶家纯，伊拄则就甲明签签来，才去洗手间毋就好啊！伊根本就无想要签。想要到这个李文章，必然反悔。这，莫伤心啊！我哪有伤心？我真的感觉就轻松的啊！妈，小雨，咱来转啊！ 对，我巴肚疼，来两继续。李文章，你敢有确定？你若是即摆想要后悔，还阁会，给我报三棍就好。等小鬼再后悔了。 准备哦！啊，哎呀啦，菜要煮吃饭，哥，你要后悔真正袂无。